Hello， 之前呢我发视频的时候，突然有一个朋友在留言里问我，你平时洗完的菜都是怎么收纳的？正好这个给了我一个灵感。今天呢，咱们就非常真实的分享一下我的冰箱收纳哈。平时呢，我买的菜都是要先洗干净才放冰箱的。不过说有一个问题，这些叶菜放冰箱呢很容易掉渣儿，那冰箱时间久了不就容易脏吗？所以呢，一般我洗完菜都得先沥水，把它的水分尽量控得干一点，这样保鲜的时间也能更长，而且冰箱不容易脏。趁着沥水的功夫，咱们直接翻冰箱哈，这样大概就能了解我是什么样的收纳习惯了。下边呢放的都是平时吃的菜，像是这种荷兰豆都是摘好了，然后放在保鲜袋里，樱桃、萝卜也是放保鲜袋里边。大蒜呢里边放一个厨房湿巾，还有姜，都这样放着，然后放保鲜盒，非常好保鲜，这样你放1个月都没问题。像是这种用过的做菜的边角料也直接放在冰箱里头了。这个是西红柿啊，然后土豆我也放冰箱了，还有像是芹菜还有小白菜这种放冰箱里容易烂呀、容易掉渣的，都是要放在保鲜袋里的。还有这些蒜苗洗好的。但是像平时如果买了蘑菇呀，或者说盒装的蔬菜，我就不洗了，直接清洁一下外包装，往冰箱里一放。这冰箱之前我洗的时候让我给掰坏了，我一直也没修，就这么着吧。然后看看上头哈，冰箱倒数第2层呢是冷冻室，里边放的就是这些平时长时间储存的一些肉啊之类的，像是这个是鸡肉冷冻的，直接原盒放进去，但是放之前一定得擦擦。然后像是需要冷冻的薯饼啊、鸡翅还有馒头之类的，上边这儿还有一层，这一个黄色的扁片是我去年夏天的时候做的杏酱，还有这种早晨图方便可以热一下的馒头或者奶黄包，直接也是擦擦原包装的这个外袋，直接放进去冷冻。推开上边2层呢，下边还有一层，像是这种吃火锅的羊肉卷啊、薯条啊，还有这种冷冻的肉包子，也全是。很多这种像羊肉卷之类的，我用的是原包装，包子之类的都是要套一个保鲜袋的。然后像是这个牛肉丸也是原包装，直接往里放。立着的这个小空间放冰激凌啊、冰棍啊，然后这一大袋子是去年秋天人家给的栗子，这样也能冷冻存着。然后还有像是这个我婆婆给包好的栗子仁儿，吃栗子焖肉的时候直接拿出来就能用了。我冷冻储存的宗旨就是，如果说原包装在超市里就是冷冻的，那我就直接原包装清洁一下，放在冰箱里用，其他分装之后的就是要放在保鲜袋里头了。至于为啥不用冷冻的保鲜盒呢？因为我这个冰箱东西有点多，我嫌盒有点占地儿。再上边这个右边的小抽屉装的都是面食，像是这个我妈给包的饺子，还有我婆婆包的饺子，还有这种面条，手擀的面条只能在这冻着，还有这些汤圆啊之类的是放在这里边的，找的时候好找一点。左半边的这个抽屉里呢，就是冰箱自带的冰盒，里边制完冰之后储藏冰用的。再看看上边最大的这个冷藏室哈，瞅瞅是不是还挺真实的？这里边放的剩饭剩菜、水果啊、饮料之类的。保鲜盒里放的剩的炒饼、牛肉、剩菜，还有这个泡椒凤爪、草莓，直接铺一个厨房湿巾，然后这样放。掉一个草莓，给它捡回来。这样储存呢，特别可以延长它的保鲜时间。放在袋里的话，很快就烂了。这里边呢放的是拌菜，然后用这种像浴帽似的保鲜袋给它扣上。水果呢下边垫一个厨房湿巾，然后用这种藤编篮，像山楂也是，还有这种橙子呀、柠檬都一样。但是这种藤编篮千万不要用染色的，一定要原色。像这种就几个的金桔，我就放那种小的保鲜袋里头，都是洗好的。这里边放的是我之前做的杏干，这样放在冰箱里它也不变潮也不变质。另外这边就好说了，放的酸奶呀、饮料啊，还有奶酪之类的，乱七八糟就不多说了，直接看下边这个真空的冰室。本来呢人家是要放一些高端的牛排呀、三文鱼之类的，但是我完全给当一个抽屉用了。这个烙饼之前剩了一个煎蛋，然后豆沙、火腿片、半根肠啊、虾滑呀，还有这个火锅底料。火锅底料呢，我都是大块分装成每次要用成的小块的量，然后放保鲜袋里，再放冰箱，这样用的时候也方便，不用老蘸着刀啊。咱还给它摆回去吧。
抽屉一关，眼不见心不烦。冰箱侧门上呢，基本就是饮料，然后还有鸡蛋。鸡蛋我从来都是这些字朝上，因为之前我看过科普，这样呢可以延长鸡蛋的保鲜的时长。行，整个冰箱一丝不落的都翻完了，是不是还挺真实的？得了，就聊这么多吧，拜拜。